所以其实自己嘛，唔知讲啊，伊学当去时间提醒自己，学当去时间发案，所以时间发案才是根本解决啦吼，这是第一项。啊，中华这个树屋的保育条例，研究了甲真侪朋友的办公室啊，我无特别拢去参加，但是我的办公室啊，我拢有去研究发现吼，啊，去发现比较清楚啊。啊，我想中华，我讲这是先爱中华，其实中华有落水溪，大家拢有认识的吼。咱遮有拄仔你讲的海边，即个生态问题，中华的农产品的问题，拢是甲落水溪有关系。啊，实际上中华人应该是特别爱对树木特别优先的一个关系啦，因为中华是有靠树木去趁钱。但是我看袂出来，讲中华的园长任何园长啊吼，咧施政变动，伊是毋是对树木有优先的精神？中华落水溪，伊毋是干那会当种出落水米真好食的落水米，做了无要讲因材料比较较清楚。落水土伊特别会当黏性，会当积落去，所以中华会当卖树材，就是因为落水土。所以这个关系应该是爱对树木特别优先的一个关系，但是我看袂出来吼，啊，所以我用这个部分去说吼，啊，农业处长甲园长吼，啊，所以其实啊吼，首先你讲有咧讲说服讲，叫我你甲园长讲爱学习自然吼，我讲安尼你家己来做园长，爱听即句话足袂爽的，就甲我错你知无？啊，你讲我正气，啊，我要勉励大家讲。你若有啥物理想，你就是爱跳去种，跳去西雅区去拉看卖，你才知影讲啥物叫做拉种地吼。啊，所以毋通家己徛伫外口看，家己跳去西雅区，这像吴胜老师人讲，我跳去西雅区拉看。第一项就是即摆咧拉树木保育项，你必须要甲伊说服，伊才会支持你。就是西雅区咧拉，啊人要听你，要学。要接落去。第二项要国语报告就是讲台湾问题吼，台湾这是足严重的。彰化人意思伫遮吼，我咧讲 PM2.5吼，这个彰化人空气非常歹，除了第一饭店我后甲台湾有相关的，当然6间台东红绿花电厂有真多。台湾代志是非常复杂，非常复杂。该属企业是按中华生紧转，你要安怎甲伊对抗，要安怎甲伊说服啊台湾要前进，这是非常困难。毋是干那用纯环保，要用纯环保来拍平讲的这个。我甲各位真乐观甲各位报告，台湾前进会足紧的时间，可能免过4年，会正先台湾彻底，我较真嘛了3点半来去处理黄秀芳的伊个选举，因为甲我一个无去，就必须要干掉吼。而且是民进党的公敌啦吼，而且是民进党的公敌，我想大家拢知影。民进党若规个就电我一个啦，党员做人就开始电我，啊，所以我若无去，较定是拢电我。啊，但是这就是政治吼，我必须要去做，现在党员出来伊先小钱给你才我就台湾，我相信，佫无偌久就会清醒，我甲各位讲4点到要来，规个公司退退。因为即个观念已经园长彻底接受了，啊，我嘛看到台湾，伊因为这拢是头的吼，我有3面的人啊，就是园长嘛爱甲伊安尼，甲伊好吼，啊甲伊交心，啊嘛爱甲规个公司交心，啊所以厨房的资料我嘛有，园长行政单位我嘛有，我家己的理想的想法，我嘛要去家己坚持，就是台湾前进我来甲伊报告。第三项就是要来各位报告讲。像话伊家里面非常特殊，因为即摆规个痟走出来，因为讲可能比较较痟吼，伊可能一个人来会痟，这是真好啊吼，就是讲伊非常坚持。啊，但确诊治了吼，某一些方面较少，啊，有法把这方面丢。啊，但是像话伊家里面是安怎7块7斤啊？我遮人咧讲垃圾填海，垃圾填海其实我们打不发的。只是应该后摆来分享一个过程，爱甲即个经验啊分享互大家吼。拍8年，啊，垃圾填海就是一阵医生去庙口咧演讲的，一阵医生迄即摆迄有一个中医陈守栋应该是算真
真名医的名医啊吼，另外一方面做一下，迄当阵伊就去庙口演讲，黄敏生医师，迄当阵也无叶医师啊吼，所以中华医家那种是非常就是开始开始，迄个火花开始啊就拍，啊佫无讲实话，所以即阵人彻底到遮会当继续去中华环境拍拼。我尤其叶医师啊吼，我非常感动吼。伊毋是干那伫中华拍拼，伊应该是把即个火警啊吼，是全国咧点啊吼，全国咧点。啊，所以空气的问题若无解决啊吼，台湾，我定定安尼讲吼，我即马毋是甲中国，即顶头北京大学教授来讲，来甲台中啊，我甲伊讲吼，未来拍倒中国的毋是内地，嘛毋是苏俄，嘛毋是日本，可能家己的空气。中华未来可能经过20年后，如果台湾无去紧解决，我本身就戏啊嘛吼，我本身就戏啊，大家拢知影吼，所以这是非常严重，若无紧解决吼，未来，因为我家己安尼回想吼，早大路溪口、大路溪河城吼，陈老师讲，大迄两阮馆长咧做馆长的时阵吼，一暗会当赚800万。当阵我讲少年毋惊死啊吼，逐暗去抄你知无？迄较早中华工业无北部伊个，较早其实即摆台北市也无工业，较早台北个20年前、30年前，庄秉哲教授做 PM2.5，台北市比中华较严重，工业慢慢互因搬出来，桃园慢慢叫工业，桃园个工业事业废弃物无处理，沙来大路溪口个河城直接甲烧，直接啦。我迄当怣嘛吼，逐暗去抄，一暗赚800万，一寡趁，某一寡逐个要趁。阮去人主动做伊，嘛去伫遐吸收足侪污染。我定定咧想，较早我若摆来彰化市，我过来秀水哦，台湾我去较少吼。但我的囡仔出世了，逐工就去台湾岛，所以我足担心遮个囡仔吼，即伫咧细胞分化还没很完整，器官的细胞还没分化完整，就开始接触到伊。所以阮即摆是拢专门咧找死人个啦，啥物？就逐工拢爱念香啊，逐工拢爱走念香，你知？这政治，你若无走念香啊，我讲即句话，咱环保团体就家己拉票，无走念香，你就是无票。我看到遐过身的人吼，80岁、90岁，拢足虔诚的，我就对活无迄个兴趣，因为因60岁、50岁才开始接受污染，我校6年搬来彰化市开始接触台湾污染，即摆愈来，所以遮个囡仔有可能吼，早，我想三个是第一个是台湾问题，食物问题，第三我去甲大家分享一下，就是食安管理条例。我即摆咧修改5个条例啦吼，当然 A 是坚持我们要那个禁止燃烧生煤还有石油气吼，这彰化环境嘛。过来甲恁讲一项代志好。前几天中原普渡啊吼，彰化县长啊吼，用双手拜拜，无烧半张金纸，无烧香吼。这虽然规面讲，我理想是做啊，就要大家来保障一下吼。另外是讲在叶医师的淫威之下吼，他不得不做。所以这是其实哦，豆渣有咧进步，我是认为啦。佫有一个公所的乡长啊吼，应该。单独演化参加，应该着补偿吼。伊搁较积极，即个秀水乡的乡长林金祥啊吼，伊去招24个公庙呢，伊规乡的公庙拢考来啊吼，甲伊先去拜访，一个一个去甲伊拜访，搁来甲因考来，拢来宣誓来签名，讲因唔爱烧金纸，唔爱烧香，这是实际上，阮的囝主要甲大家分享正义。是安尼，一点一滴，大家进步。鼓励大家驶去加减跳，吼。这是要大家要改变，是啊。陈导演啊吼，伊嘛要跳赛骨啦，大家然后朋友是，咱吼，这就是正确啦吼，来咧开始啊。然后伫鹿港、秀水、福兴、和美、西港、线西，才拜托朋友啊，因为非常艰难。敢跳吼，以后较困难啦，因为我这着10%着当选，伊迄50%，吼所以拜托大家，若有朋友伫遐吼，
环境要较好，可能加减拍拼吼。感谢大家，谢谢。感谢李秘书。30几年前，我迄阵开始讲课的时候，我特别强调，是安怎台湾的政治，咱讲咱从细汉的时候，大家愈讲咱讲啊，因为人无插政治，为什么？因为政治是肮脏的。从高中以后，我终于知道政治为什么是肮脏的，因为就是那一些肮脏的人玩出来的，叫做政治是肮脏的。所以呢，我前30几年前开始嘛教的，我通鼓励一下，你甲看迄囡仔，哪个毕业，那个老师都给他写什么？都给他要该加持，按他加持。你现在要走进社会大染缸了，你要防止什么？你要小心什么？你要什么什么？拢是尬遐负面的。我进来咧，拢甲囡仔讲啊。这个社会将因为你的加入变得更美好。那现在呢？从2008年以后，全台湾的所有意识通通觉醒了，跳塞困的，不是跳塞困，即马是嘛，好真正是讲啊，百花争鸣，所有任何的言论、任何的面向都应该加进。即马不是干那医生命命，艺文界。大家嘛是足礼的，其中就是阿斌啊，蓝文斌，来，咱请伊来讲讲这个。歹势啊，歹势，因为今仔日无占用大家的时间吼，今仔无想讲会当遮讲话啦吼，我主要是来遮学习的因为拄则。蔡家阳吼，蔡家阳讲的，甲迄个李医师讲的吼，两点有互我真大的感受啦吼。第一当然就是蔡家阳长久以来伫即个迄个反垃圾填海遐个部分吼，遐会努力甲拍拼。其实呢，迄阵的努力甲拍拼吼，刷落就会转化成为吼，像讲我即仔伫新港迄边有几串，就是较民进党的串安尼，迄几串像讲鹅寮吼。迄几串就是当初有参与，就是10几年前恁来遮，因为参与反垃圾填海的即个部分，大家意识起来吼。但是我若要讲，有搁较侪的串，有搁较侪海边仔搁较侪的串，其实长久以来拢是即个较蓝的串，较国民党式的串。像咱讲较国民党式的串，第一部分伊有一种想法啦吼，毋讲迄啥物动作拢共款啦。就是拄则即个陈老师讲的，政治真垃圾，政治真肮脏安尼啦吼。我会记我以早细汉的时阵吼，细汉时阵阮爸爸妈妈若是甲我讲认真读册就好，加载我袂晓读册，加载读册拢读了无好安尼。吼，我细汉时阵就爱比鬼比怪吼，像我爱画图，我曾经有一段时间甲陈来新老师阮两个人伫空中主持广播节目吼，就是咧谈美术，谈台湾的美术，真侪人讲美术是用看，免拢用嘴讲的安尼，但是我迄阵就讲了真欢喜安尼吼。另外一部分就是我足爱写文章的，我足爱看闲书啦吼。阮爸爸妈妈拢讲，迄个上课的册伫倒位吼，我逐遍要考试拢找无我的册伫倒位。但是这《笑傲江湖》啦吼，这《战争与和平》啦吼，这《悲惨世界》，我册我拢知影，我。自细的时阵就拢朝着看一轮过，但是呢，迄阵就不断提醒、被提醒，小时候成长的过程不断被提醒，可以读书，可以读书，但是不能管政治，然后呢，一直到1987年，一直到1987年，因为我是鹿港人，1987年的时阵，鹿港发生一件代志，就是鹿港反斗帮运动，鹿港反斗帮，鹿港反斗帮运动，迄阵我熟悉年轻人年老师。年老师吼，我若是咱环保界的神拜珍贵吼。反斗帮运动的即个过程内底，迄阵我才高二尔，高二其实要了知影啥物叫做二氧化碳。我会记迄阵端午节的时阵5月节的时阵吼，阮高中生阮就规定啦，去即个龙山寺吼，去龙山寺摆搭，甲阮公益品吼，公益课做一寡手工艺啦吼，啥物中国结，啥物有诶无诶吼。反正甲加一反杜帮安尼，去遐摆搭当遐卖。我印象足深诶吼，有一个清大化工系的大学生，
伊当场就甲我质问，伊当场就甲我质问讲，你敢知影啥物叫做二氧化碳？当然，煞了伊就讲真侪真专业的物件。啊，老实讲，我完全听无，吼，因为我化学的成绩足歹，其实我数学的成绩嘛足歹，我所有理工科的成绩拢足歹的，吼。我考调大学是考历史啊、地理拢考文科的部分。我无法度回应，但是被逼急了，我最后的回应就是说，啊无咱无爱去咱领导就好，谁人要来去咱领导，谁人要来去咱学校，吼，你住倒位，啊无我规日叫伊去咱你遐安尼就好，好，最后就落入这样子的吼，啊，这个印象我到现在一直都非常的深刻，一直都非常的深刻，好，一直到后来我读书，我到国外去，然后我回来，现在以前在大学里面教书哈，我都不断的告诉我的学生哈，我说专业都是拿来骗的，好，但是呢，要如何把专业的语言说给一般的民众听得懂，那个才是最重要的事情。好，如果你去卖弄你的专业的话，然后用这样的专业，然后去蒙蔽，比如说像这个烟囱盖得越高，所以这个就不会有空气污染这样的事情，去蒙蔽这个弱势的或者知识的在知识上面比较弱势的这些民众的话，那就枉费作为一个知识分子的这个能力。所以我不断甲我的学生讲我法度教你一项物件，就是要安怎甲专业的物件用真普通的话讲互菜市仔的人听。这几年来其实这个叶医师拄则讲有真侪起笑的人包括 Angela 啦包括陈老师，包括有足侪起笑的人，其实我熟悉做起笑的人已经熟悉超过20几年来我想我若是因为起笑才会去，尾仔才会跳回去长春，我一直到今年7月，一直到今年4月的时候，我都还没有想过我要选举这一件事情。就是去拄到 Angela， 去拄到 Angela 甲我讲真侪，确实是拄则叶师傅讲的作为一个县议员，其实伫个县政府内底就要修改真侪制度的物件，但是真多数的县议员长久以来拢无咧处理这个部分，县议员咧处理的就是工程因素，无就车祸，无就弄红灯要来消红单安尼，拢咧处理迄物件，煞的就是念香糟摊。但是县议员的职责，一个县员就可以处理，比如说像刚刚叶师讲那么多的职责的东西。更何况是一个国会议员，更何况是一个立法委员。但是我发现我们现在的这个立法委员，其实做的事情跟里长也差不了多少。好，就是这个黄台天的时阵这个失电，其实黄台顶面黄台天失电，我办公室就接到真侪电话大家来讲，你个刘伟候选人你这看你有够力无你帮我复电阮这暗时拢无法度食饭，我讲无法度食饭就点蜡烛就好啦，对但是有的一位伊就眼睛去处理这边复电那边复电，但是点的复电其实那个都是破坏了整个专业的制度，那个包括我想这个大家会更清楚的包括整个配电系统什么的，但对我讲着我的想法就是讲有的时候有很多的民意代表在参选的过程不断的讲说要争取什么样的建设，什么样的建设但我的想法是说不要希望哪里不要建设，哪里不要建设，这个我准备要咩啦但是我讲前几天我去迄个深港那边要做一个什么招潮蟹的故乡当然就有真侪人啦所以我就卖讲啥，因为我即两先讲更尴尬，出去就会有很多的这个经费什么的要去那边建设，又要盖一个馆，又要盖一个停车场，又要盖个什么。我去那边看一看，我说这些东西全部都盖完以后，招潮蟹就不见了，就全部都不见了嘛，全部都没去了所以如何不要建设，如何不要水泥化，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非常重要的事情。这个是一个观念。那除了 Angela 鼓励我以外，不是鼓励我，陷害我。除了 Angela 陷害我以外，那李医师，李医师的这个跳进来，这个也
给我很大的，还要再加上呛声这样子，反正很多人一起把我推到这个我必须要去承担的事情。好，我伫我36岁才礼拜才进入电影圈里面拍电影。36岁之前，我其实都就是去给在 NGO 团体里面，都有空间我就去都有迄阵上弄的。少年时阵我还丢过汽油弹，那时候就觉得真正爱革命在噻，真正爱武装革命，好。但是，一直到36岁的时候，我开始在思考我的人生要做什么。那我老婆就问我说：“你年轻的时候想要做什么？”我不好意思的讲说，其实我想要拍电影。相信很多文艺青年都年轻的时候都想过要拍电影。你跟他说你想要做什么就赶快去做，要不然以后你会成为台湾最老的新导演。我刚刚上帝真教导我，上帝很眷顾我，他让我在很短的时间里面有了作品被看见，然后也算是非常的顺利这样子。所以我的爸母我出来，我的家人拢认为讲，你真正是最巅峰的时候，你的作品最巅峰，然后这个你的戏约接不完，然后你在学校里面教书，这个是最稳定的时候。我给你细找了。Angela 告诉我很多事情，林世贤告诉我很多事情，很多的朋友告诉我很多事情。我回去开始去思考。我在36岁的时候选择了我喜欢做的事情，但在我46岁的时候，我应该要选择我这个世代，我这个年纪应该要做的事情，我应该去承担的摊会是啥物？拄啊，这个机会，这个角色，鹿港这区，拄啊，这个角色行到这个抗战来，我觉得我应该要去承担这件事情。我今天也跟吴胜老师讲说，我希望更年轻的朋友赶快上来，因为我还是钟情在创作上面。我想我跟陈兰心老师一样，创作的人还是最后还是要回归到创作的生命上面去。但是就是我们以前，我都说我们5年级的我们5年级没有吃过苦，但是享受过台湾经济起飞，享受过这个台湾最好的成果。那接下来这个7年级的人，他们毕业就22K 了，然后他们要承受的是以前过度挥霍所留下来的这个债务，这样子。我觉得我们这个时代的人不能只求自己的安身立命而已，我们这个时代的人在这个年纪必须要出来承担责任。敢若上帝互咱的这个境界同款，咱要去承担起来。如果来用卖啉这杯苦酒，我若真毋茫，我若真毋茫会用卖来啉这杯苦酒。但是现主时行到这个抗战的时阵，当当这杯苦酒来到我的面头前，我就必须要承担起来。但我承担这杯苦酒煞落了后，就要认真拍拼，因为这毋是我个人的代志，这是一个世代的代志。我若真毋茫，搁较少年的人会用起来，煞落会用甲这个事件，甲这个苦酒交予后一个世代，迄就毋是苦酒啊。迄就是一杯甜美的酒，刷落一个世代一个世代。咱才有法度按制度上来改变，但毋是咧解决个人的问题，是真正解决台湾长治久安一片土地这个世代的问题。感谢各位，谢谢。感谢。不过，毋是讲你要出来选尔，事实上，今仔一家我甲你讲。在全方位、各个面向，他们都在做着对社会有所帮助的事情，因为这样才会在这里。感谢大家。不过，今晚咱直接请你做团队经理会，然后呢，下面的条件就下去拿上来，你要上厕所干什么？下面的应该怎么做？请你介绍一下。好，谢谢。但是老师，咱是安尼较小的大合照，嘿，大合照，嘿，大合照，好不好？好，今天有这个困难大家好，可以大合照，但是可以拍。我告诉你，我以前有一个什么搞笑猫会有讲做过一个调查，几个人一起拍照，要按下去不会有人眨眼睛的这个概率有没有？超过30个以上，他都建议你不用拍了。